在我的生命里面的东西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就像我的歌一样，就是我觉得能活出很自由的生命是很特别的，因为你要够你要够对自己有自信，你才能够完全的敞开。所以我觉得原住民在个性上面，我觉得是有一种可以很自由的。对啊，我觉得这是很好。不会，我觉得讲反了。谢谢，谢谢，对，谢谢，谢谢你。那我们跟你合照可以，当然可以，当然可以。怎么了？你有话要说吗？我就来来，我们讲就原住民，就对，就有自我认同的时候，是，就自我认同啊，就你们没有那个归属感，就是说我是原住民还是我是汉人？我觉得这个就跟那个 A B C 啊，他们不是回来台湾，他们会觉得自己是外国人，可是他们出国，人家又觉得他们是外国人，所以不一定是要看人家怎么定义我们是谁，是我们怎么定义我们自己，这一点是最重要的。不管我们是什么人种，我们是台湾人也好，或是大陆人，什么人都好，都是人。但是你怎么看自己，是比起别人怎么看你来的重要太多。